欢迎收看一家老小7天6夜游广西的第4集银子岩溶洞加桂林千古情，感受大自然的鬼斧神工和千古情带来的一场视觉盛宴。早上好呀，这窗外的景色是真不错。都说游了银子岩一世不缺钱，就冲这句话，一会儿去看看怎么个事儿，顺便避个晒。这早餐真的是一根菜叶子都没有啊，全都是半成品，凑合吃吧。出发银子岩溶洞，这天儿真的是太热了，把人都要晒化了，没走2步人就已经累了。本来以为溶洞里边会很热，但是进来之后发现比想象中要凉快多了。这里边放了好多空调一直在吹，就是有点潮湿，稍微有一点闷。本来想给老妈拍照的，一看脸都这色了，算了吧。这个银子岩的溶洞是典型的喀斯特地貌，贯穿12座山峰，全程溜完得1个多小时。它属于层楼式溶洞，最高的地方达到16层楼高。洞内的钟乳石宛如银河，闪烁着银子般光芒，所以叫做银子岩。听说游了银子岩一世不缺钱，就冲这句话，咱也必须来看看呀。这些形态各异的钟乳石在灯光的不同角度的照耀下变得灵动鲜活，一次次的震撼着我，真切感受到了大自然的鬼斧神工，仿佛置身在《西游记》里的东海龙宫里一样。看着这些五彩斑斓的石头，总感觉东海龙王就在某处看着我。这真是一次奇妙之旅。出口的灯光打在老妈的脸上，显得皮肤好好呀。最后把这一世不缺钱送给看视频的你，就当你也和我一起来过啦。消费130元。中午我们去吃芋头鸡，就在景区溶洞的旁边。意外之喜，竟然还有演出，而且是每一桌唱一遍。虽然听不懂吧，但是挺好听的。他们的服装和头饰真好看。谢谢。就冲这服务必须得多吃点呀。今天的重头菜芋头鸡看着就很香，尤其是这个芋头实在是太好吃了，粉粉糯糯，好吃的停不下来。第一次吃炒板蓝根，这小孩还挺爱吃的。老妈和我一样也非常爱吃芋头，这个是芋头白菜，别看品相不怎么好看，但真的很好吃。消费340元。下午来看演出桂林千古情，说是一生必看的演出。他们为什么老是给这种不能拒绝的标语啊？这口袋里的碎银子想保都保不住。演出分为5个篇章：远古的呼唤、大地飞歌、米粉传情、靖江王府和刘三姐。每个篇章都有它的震撼点，演员还会从观众席出现。这种室内的演出体验感还是不错的。这个好看。米粉传情对我来说印象最深刻，让我们知道了米粉的由来。这一段把我和小孩都看哭了，看似普通的一碗米粉，却藏着无数个先辈们的血泪和痛苦。如今很多东西我们都唾手可得，但却不知这背后是有怎样的故事。生在和平年代，真的是出生即幸福了。到靖江王府这个篇章的时候，很少拍照的涛哥默默拿起了手机，记录了这美好的时刻。他一定在想，如果我是靖王就好了，这些都是我的，那就把这一段多留点吧，方便其反复观看。当刘三姐的歌声响起的时候，瞬间让我回到了小时候的感觉，不禁跟着哼唱起来。消费1000元。园区里不仅有演出，还有其他项目。这个玩水的小孩就很喜欢。
本来想赢点银票的，结果我这反应真的是……用最热烈的掌声，有请我们的阿哥与阿妹闪亮登场。之前一直纠结是看刘三姐还是千古情，看来我们是赌对了。千古情真的是不错，不仅演出好，整个景区的氛围真的是不错，还有其他的一些小演出，这体验感绝对的拉满。晚餐找了一个大排档，在这个小院里吃饭还是挺舒服的，整体的味道中规中矩，不是特别的惊艳，但是风景还是不错的。消费200元。老妈被蜜蜂蛰了，带她去药店买点药，药店给的这个药膏特别好用，老妈说第二天早晨就不疼了，用它抹蚊子叮过的地方一会儿就不痒了，真的是出奇的好用。你就说这小孩精力多旺盛吧，玩了一天了，竟然晚上还要再游泳。今天就到这儿啦。